老何捡了个洗衣机，简单修了一下，还能用。这个洗衣机虽说小哈，但是双筒的，上水放水是全自动的那一种。现在是能开机，就是不工作。这个内筒晃了晃，没有问题。这个给它怼开，下面这个上盖智能板这一块给它拆开看看。4颗螺丝，来吧，开。这个是上盖那个开关，这么晃，里面断了，拆。哦，就是这个小小的开关导致的。现在上电司机，这样是开，然后往里面摁的话是那个2根线短接启动。洗衣机已经转了哈，这个开关都不要了。甩衣服跟盖开不开没关系了。哎，这个东西没人要了。这个可是好东西啊！这个我说的只是这个水龙头是好东西哈，这个很明显不是铜的嘛，算了吧，这个头还不错，这个头至少得10块钱。嘿，门诊部我又来了，小妞跑哪去了？这里有，好进。哎，果然有，还不错哈，干活吧，想啥呢？下水有点慢。还漏水，下水慢倒简单哈。我这个干净的很哈。哦，是这个塞子的问题。开水，你看现在不堵了。哎，那个圈呢？对啊，小东西啊。对啊。哪个二货给你上了？不知道。也是物业的上的。是吧？这是老和尚的。老和尚二货，看不见，看不见。这个东西是吗？你们还有吗？没有。没有，拉倒，走人。这个是坏水龙头，掰断了是不是？不要怕啊，看我的，阿弥陀佛，不要断。OK， 它这是一动，哎，这个都没有问题了。就这管子，比我年龄都大，生料带后面才怼一大个的。前面可以钱少一点，拧个3到5串的都行，首先得拧紧哈。这个角磨机有网友说这个片加进去不是大吗？不用加那个小串，我今天特意看了一下哈，只需要把上面这个反过来，哎，这样都行了。这样再把这个片子给放进去，哎，你看这都刚刚好。在这里很感谢那位网友的指点哈。改天请你吃香的喝辣的。这个活是热水器不出热水，但是你开热水的话它往外流，但是就是不出热水。它这个是烧燃气的哈，它不打火。热水器进水出水这个都没有问题，就是燃气不打火。这个的话他如果让我拆的话，拆坏了不让我赔，那我肯定给他拆哈，不给我钱我也给他拆。太可惜了，他不让我拆，算了，练手的机会没有了。多好的炮灰啊，没有机会了哈。拆是肯定给他拆不坏的哈，修也肯定给他修不好的，因为那里面肯定有东西坏了。我只是想拆开看一下哈。好，下期见。